三级警戒延期到现在已经超过一个月了，各乡镇市都努力做好防疫，不要让疫情进到社区及部落。最南端的福里乡公所更是不敢马虎，不仅各个部落头目发起自主管制，甚至清洁队星期一到星期五也不停歇的在街道清消。乡长陈荣聪表示，一定会继续和大家共同防疫。三级警戒延期到现在满一个多月，各乡镇都努力做好防疫，不让疫情进到社区及部落。最南端的福里乡公所更是不敢马虎。乡长陈荣聪说，最重要的就是传统市场的管理，在三级警戒发布之前就已经做好实名制以及单一入口。自从这个花莲啊，这个准三级的时候呢，啊，县长有特别的指示呢，在这个尤其是市场啊、火车站。还有邮局各方面这些呢，都要切实的去彻底的消毒。那我们护理呢，有一个传统市场，我们用一个单一入口，然后用这个量耳温，然后量实名登记，还要戴口罩。在那个第三级的时候呢，我们就开始一直有这样的动作。福里乡总共有13个村落，不仅各部落头目也发起自主管制，甚至清洁队周一到周五不停歇的街道消毒。部落的族人呢，啊，所有头目也帮我们很多的忙，我们都有把这一些啊消毒的物品呢，啊，请各头目部落呢，啊，帮我们护理乡公所加强的在啊没有做到的地方啊再来做一个消毒的动作。至于公所同仁的办公室，依然保持分流三处，稻米的检验站、图书馆以及乡公所。最主要是民众来洽公时要实名制，持续跟大家共同防疫。记者高双双不以乡采访报道。